提醒，这是一条有味道的视频。好饿好饿好饿，我真的好饿。好饿好饿好饿，我真的好饿。好饿好饿好饿，我真的好饿。雷鸣的早餐。好，来，预备，开始。既然你诚心诚意的发问了，煮的盒子配老干妈豆浆咖啡，来点。李然，孟桑宇，这就两盒。好，行了，行。Round two. 行，坐吧，坐吧。Round three. 看桌。又忘了，又忘了。这是两个，再加一个。煮菜盒子，这老干妈豆浆咖啡，来一个。早上塞门缝里了，我给捡回来的。早上塞门缝里了，我给捡回来的。请问，雷老师今天吃了几个韭菜盒子？我只是想给每只小鸡一个家，有错吗？睡吧，睡吧。给我看看，情报太弱了。接下来，请您观看《纯享版尖叫记》，表演者雷鸣。李然，你分还没我高呢。怎么，你学了几天就能及格吗？可能吗？你考上可以出国，我们呢，我们没得选。你自己不想学就趁早滚蛋，不要在这凑什么热闹。哎呀，